做人如草，低调就好。虽然普通，却有自己的个性；虽然渺小，却有自己的颜色，坚强的生长，低调的活着。做人如草，踏实就好，不与大树争高低，不与花朵比美丽，有自己的姿态和特点。风来吹不倒，雨来淋不跑。做人如草，努力就好，忍得住孤单，耐得了寂寞，不会在孤独中消极，不会因为寂寞伤心，把时间用在努力提升自己上。做人如草，平凡就好，不羡慕花朵的芳香，不嫉妒大树的粗壮，即使普普通通也不放弃生长，就算平平凡凡也不求人可怜。做人如草，充实就好，坚定不移地站在自己的岗位上，随风摇摆却不轻易倒下，被雨冲刷却不改变色彩。做人如草，豁达就好，虽小心胸开阔，虽弱内心坚强，开不了花依然不放弃生命，结不了果依然会努力活着。做人如草，在平淡中活出自己的性格，在雨水下彰显自己的独特，就算某一天生命到了尽头，也从来不后悔，至少来过，活过，奉献过。做人如草，是活给自己看的，做一棵默默无闻的小草，没有人鼓掌也在努力生长，做一棵自力更生的小草，没有人心疼也要无比坚强，做一棵一生傲骨的小草，没有人欣赏也要活得漂亮。快乐是自己给的，幸福是自己经营的，成功是自己努力的。做人如草，不需要人人都理解，做事尽心尽力，不需要人人都喜欢，做人坦坦荡荡，自己的人生自己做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